因为这块土地位重新路靠近青岛路这边它旁边就有2个公园了，所以是非常难得。而且公司的理念就希望说，因为现在都市的地球软化，都市的人口涌起造成这个我们回到家的时候，工作压力很大，但是又没有获得很好的休息。所以我们这一次希望把这个绿公司一贯的理念，把绿的建筑引到我们的房子里面来所以我们这次做了很多的垂直绿化，包括我们从基地前面退了10几公尺，做一个很大的广场从车道进来的话，就是整个中庭就非常的有一种绿暗的感觉。然后回到家的时候，我们做了很多深窗，很多的退缩，而且每一户都有它的主诉，每一个窗户都有它的窗景，然后做了很多的垂直绿化的，还有很多的铺面，让他觉得虽然它是一个大楼的房子，但好像也是一个有天有地的，而且我们尽量直接用覆土的方式，好像从地长出来的树一样那么自然当然，在要覆土的时候，事实上在一开始在做建筑结构设计的时候就要考虑到，因为一般我们最简单的方式就是在阳台放个花盆，可以比较不会有漏水的问题。那因为我们要直接覆土的话，所以我们在结构的阶段、设计阶段就要把那个楼板把它降下来，这样，所以在结构在配筋的话，在模板在定的时候就已经相当困难。所以造成成本相当的高。那另外一方面完成之后，又要考虑到说它的漏水问题因为台湾这个地震带，所以这个漏水要做很多的处理。当然这个结果的话，让你觉得说这些花花草草都有一个很好的生长的空间。一般我们看的很多的，不管是花台或是说阳台、露台的话，放了花盆久而久之，因为它的水分不够，或是说它的土壤的量不够，造成花的生长环境不好，所以它很难让你觉得非常的漂亮，或者长得非常的茂盛这样。所以我们这次用各楼层包括我们的中庭，包括我们的屋顶都是一样，都降板的方式然后做配有自然的地冠，营造一个垂直绿化，减少这个辐射的效果，而且你看得出去的话，就打破这个空间的那个一致性，这样，然后你觉得空间是有层次的，所以让人觉得非常生动，而且你可以阻隔外面的噪音，还阻隔外面的辐射热，让人觉得非常的舒服，这样。因为地球软化、都市的热岛效应，所以造成在白天工作压力很大之后，如果回到一个水泥丛里面来，你根本没有办法得到完全的放松。所以我们从远远看到，就是好像你这个房子是长在一个树林里面一样，它有流泉所以非常的自然这样然后沿着我们的那个车道一样有大树，然后你在进车道的时候，可以大概在树荫里面进入我们的房子里面一样就非常自然所以回到他家里一样，推出窗外就是一个大，如果就一个很大落地窗让你觉得身心可以得到非常的放松这样。然后刚才讲的，因为热岛效应辐射热很大，如果你有这些树的话，你看出去的那种视觉效果都非常的绿化，影响到你的身体的感觉就非常的凉爽这样。当然它也有遮蔽辐射效果了因为你不可能回去就完全就把窗帘拉起来，那个整个视觉景象不好，所以我们通过这些绿的阻隔一般阻隔噪音，一般阻隔这个热辐射造成让你觉得非常的回到家可以得到放松，可以得到一个很好的居住的品质。因为我们这一个刚刚谈到说，它是位于重新路和青岛路的那个交叉口这边，旁边就是有一个是北投的公园，一个是林茂养纪念公园，过去相当的近。然后呢，生活机能呢，再往旁边就有一个太原路的生活圈，那过去就有一个那个叫做新安路，是非常热闹的2个区域。它又有2个小学，它过去又有捷运这样，所以生活机能相当的好。
这是一个很难得的一个市区的宝地。我们做一个框架式的下面重点都大，所以到了晚上打灯的时候，可以让你建筑非常的高耸，非常立体这样，让那个整个建筑的气势更大。我刚才讲了，我们上面种了很多的大树，然后像打灯上去就会投影在这些框架上面，让你觉得这个建筑是非常的美，而且可以看到整个台中市的夜景，所以这是一个配合这个整个灯光的效果，或是说我们整个晚上灯光还有整个直照的效果，让你觉得可以得到很好的完全的放松，非常舒适这样。我们这栋主要是说希望把它拉高啊，一层就2户而已，所以它非常单纯。人家说，千金买厝，万金买厝边嘛，所以它户数单纯，而且每一户都是上面采光通风，加上我们有退缩，有花坛所以可能是被一个绿意的盎然的包围在里面，加上整个住户的才20户而已，所以应该让你觉得。生活在一个都市里面，但是有享受到一个有天有地别墅的一个效果这样。公司一个主要的核心规划就是一个永续建筑安全结构实践的，所以永续建筑是包括绿建筑跟经济层面的考量，还有社会层面的考量所以我们希望说。保化建设能够在芸芸众生的建设公司有一个比较不同的思维这样所以我们首先就是引进的绿建筑的概念，然后当然社会层面是希望在施工中减少对整个邻里关系的冲击，希望在公司在获取一个合理的利润之后，就经济层面能够回馈给购物大众。所以我们本身还是要回归到永续建筑里面一个绿建筑的概念，所以我们刚才引进了阳光、空气、水的概念，所以我们在整个中庭也有一些小桥流水，也有让整个蜿蜒在这个树林里面，非常自然。然后回到家是一个真的让你可以完全放松。但是这样的话，造成居住在里面的客户们有一个很好的居住的环境他的视野相当好，采光相当好，而且我们在升窗的时候又有绿化之后，偶尔一点调点小雨外，还是可以把窗户打开，让能够空气能够流通。我相信这样的话，对整个住在里面的我们的客户们应该是一个很大的享受。